今年今年几几岁岁多大多大了了爸爸爸爸妈妈妈妈哥哥哥哥姐姐姐姐妹妹妹妹弟弟弟弟老公老公老婆老婆小孩小孩孩子孩子今年你几岁了今年你几岁了今年你多大了今年你多大了我今年我今年身高身高多少多少有多高有多高米米公分公分你身高多少你身高多少你多高你多高你身高我身高1米我身高1米体重体重多少多少